种经验，一件事情1个月内宣导了400多次，结果学生还是犯错。那犯完错之后更好玩的是，我纠正了他，纠正了他之后呢，隔一天他家长很不爽的来找我说，我都没教。所以问题出在哪里？我为什么这一关要特别做摄影？因为我觉得我们中华民国的老师真的很可怜，每天都要为这种学生的鸡毛蒜皮的小事情，每天不断的宣导，每天不断的教到最后呢，你还是不会，不会之后呢，家长就在那边以为说学校老师很爽，什么都没做。家长啊，麻烦你们啊，有看到这个影片的话，麻烦你们要冷静思考一下。你在教你的小孩1、2次不听，你就鬼巴会啊。那我们在教的是一堆小孩，1个月宣导了400多次，平均1天10几次，将近20次，结果下场还是一样。而且不要说什么，你已经到了6年级了，你还不知道上学尽量不要穿拖鞋，这个你还会不知道？你骗鬼啊！你在故意挑战。我说过，你上我的课，请你尊重老师。你们这个年纪的孩子都希望人家尊重你，可是我说狗屁！你有尊重过别人吗？你有尊重过别人吗？如果有的话，为什么我们宣导出去的事情你都不愿意遵守呢？那还有部分的同学，老师请你呢帮我把就是说一些饮料啊、杯子啊带回去处理掉。为什么？你不要以为老师很懒。我可以把垃圾丢教室吗？可以还是不行？不行。老师的太太从中午以后就去上班，到很晚才回来，而我自己本身有时候也真的很忙，所以我家的垃圾大概都是1个礼拜才有办法处理1次。所以有时候我会把一些垃圾，就让你教室的垃圾，让你带回家直接处理掉，因为我们学校暑假的时候也没有在做回收，那这是不是一个问题？换成你是老师，你来帮学生免费的上课，上完课之后你还要帮学生打扫整个教室，打扫教室的垃圾你还要自己带回家丢，你认为很不合理的情形？你是老师，你会认为这样是很不合理的情形？请坐下。所以我们在追求的是一个合理性。你也不要认为说老师在凹你，因为我有说过，我的课程你不喜欢，你随时可以退，我没有勉强你。那既然你选择加入我的要求，麻烦你听一下。连续有4个杯子就被丢到厕所的垃圾桶，连续有很多的垃圾，老师叫你们带回去丢的垃圾，也丢到哪边？厕所的垃圾桶。啊，近几家警铃。我说你们这一群可以叫做王八蛋。林埔国小是怎么教你们的？林埔国小有叫你们爱护校园的，请举手。手放下。而我们看到的刚好是颠倒，丢脸啊你们！我在责备你，你知道的，请起立，请坐下。小男生，请出来。6班的小男生，1人给我拿1个，带回家处理掉。我是属于很重视生活教育的人，当然，所谓的生活教育一定是遇到了我才教。你知道我上课很少在骂人，对不对？可是如果你们的生活常规出问题，我绝对一定会怎么样？跟你很清楚的讲清楚来。我说过我对学生很松，可是不代表我就不会要求学生，我照样要求。今天早上我看到我们教室整条走廊一大堆脚印，我骂嘛，我讲吼，咱顶部好的囡仔是拢死翘翘，是都死掉，都是一群废物啊。
老师如果没有下达命令，你看到环境脏了，你就当作视而不见。这种情形，如果在你家的话，环境脏了，你视而不见，被你老妈看到，会不会责备你？会的，请起立。请坐下。好奇怪哦。所以，同学啊，我不讲什么口号，我只知道说，你们6年级了，你们今天的表现是让我觉得很丢脸。那这个影片我会抛到网络，为什么呢？身为老师本来就是要求学生往对的方向去走。当然了，全国很多很优秀的老师，日常生活的工作都常常会做这种工作，因为你们毕竟是学生，人有没有惰性？有。我也知道我这样的讲，可能过几天你们又犯了，可不可能？可能。所以当老师们的脾气要好还是不好？要很好。6年级的，我希望你们知道，不要动不动就说你这样子做哪个老师会生气。麻烦你们脑袋清楚一点，知道吗？知道。不要再像低年级一样，知道吗？那我也顺便跟全天下的老师讲，你们这群笨蛋。因为你们教导学生，动不动就说你不这样做，老师会很伤心；你不这样做，老师会很生气。所以一堆学生都被你们教育成认为说老师的脾气不好，老师们的脾气不好。学生会这样认为，也是你们教出来的。所以我说你们是一群笨蛋，包括我在内。教育不是像你们这样好。那这个影片我今天会播到网络上。好，来，我们按暂停。我们是学生怎么样？我要训练是学生到最后能够独立作业，所以我们说过，教学就像是一个圆圈圈一样，最低点在这里，最糟糕的在这里，就是什么都不教。然后学生呢，会经由老师的导引，老师会开始教，经由老师的导引，经由老师的导引，你越来越厉害，厉害到最后，你不需要老师教了，又回到原点。你们现在已经到了这里，接近原点。我只好传授给你们教育界里面的最高的心法。什么法呢？就是没有办法。对吧？那也就是说，最高的境界叫做无法无天境界。什么叫做无法无天？就是没有人管你，你照样能够活得很好。你希望达到这个境界的人，请起立。没有人管你，你还可以活得很好。你希望达到这个境界的，请起立。好了，书包背着可以回家了。还是遵循我的导引。待会我抽号码，抽出来号码的人就出来讲解。我们就来看一下会的人用法，找到了没？会的人用法，待会例句我会写 A 句跟 B 句，我们先写 A 句，让你们看看旁边的句型，再配合一下，把它破解掉。没问题的请举手。又不举手啦，不举手我待会就点你上来。没问题的请举手，我很民主的。陈瑞婷啊，你是不是想上来啊？没有。好，有问题的给我站起来。好，大家都很乖，没问题。好，待会5分钟后我抽同学上来。我们说过要拍广告，就是拍这种广告，很猛的广告。来，按暂停。有看到？Where 我们说过6格。What how where 还有什么东西 ？Why 还有什么 ？Which 还有什么东西呢？就是那些东西，人事时地物。会，好，那类似这些东西，那后面这个是什么呢？疑问词。疑问词的意思就是把 be 动词怎么样呢？原本的 be 动词应该是在哪里？在 we 的后面。be 动词怎么样呢？调出来就变成什么？疑问词，就变成我们那个问句。问句再加上这个疑问的一个字，有在听的请举手。这个句型是不是一直看到？没错吧？没错。好，那我们看回答 I think think 我想 we are 就是 we are 念快一点会变什么 we are 听得懂的请举手，来念一次 we are lost 是什么意思呢？失去了，在这里是迷路了，我们可能迷失了，迷路了。我们在哪里呀？阿在，翻译成中文就是这样。咱已经唔知咧，
来。接下来 let's 有没有看到 ？let's 是代表什么意思呢 ？Let us，Let 叫做让什么？让我们怎么样 ？Look at 找到了没 ？Look at 就是什么？来，这个是个片语，叫做看。让我们怎么样？看什么 ？The map 那个地图，有没有发现有加 the？ 加 the 是代表什么意思呢？特定的。让我们看这张地图。好 ，Let's look at the map。Let's look at the map。The 好，又是一个特定用法。那个什么东西呢 ？Rest。Rent 有没有看到？本来是 rest， 有没有看到？然后这里有个 AU， 有看到请举手。AU 照理讲应该要念什么呢 ？out， 那就会变成 restaurant。可是再加上 rent， 念快一点就变成什么 ？restaurant。那个 out 的音就会变成什么的音？的音。看得懂的请举手。照理讲是 restaurant， 对不对？可是当我们这三组字，当我把这个字呢，这个 rest 跟 out 跟 rent 这三个把它轻轻的念的时候，就会变成什么呢 ？restaurant 来念一次。好了 ，rest 是什么意思？休息。rest 这个字是休息，可是 restaurant 是什么呢？旅馆。是什么样的旅馆呢？饭店、餐厅、饭店可以休息的地方，有吃有喝有住，很快乐的地方。Must be 找到了没 ？Must be 是什么呢？必须。好 ，somewhere 是什么意思呢？在某个地方。Around here 是这里。上是一些 ，where 是地方，在一些地方，哪一些地方呢 ？Around 找到了没？在这里周围的某个地方，叫做 somewhere around here。那我们这个要怎么记会比较好记？第一句 Where are we？ 你本来就会的，请举手，让我知道 Where are we？ 这个是你不需要背的。I think 我想。think 是什么词？动词。我想 we are lost。好，那有没有发现 I think we are lost？ 这个要怎么背会比较好背？这样知道意思的人请举手。这是不是好像又是一个句子？我想怎样 ？We are lost。好，来这个句子来，我们按暂停一下。Where 先圈起来，后面是加一个什么词呢？问句。那既然是问句，很明显的，它是一般动词，所以就要用什么词呢？助动词，有没有看到？所以这就是助动词。一般问句的玩法就是助动词放前面。这个国小有没有学过？有学过的请举手。助动词放前面。第一次看到的请举手。国小应该有吧？好，来 ，usually 是通常。我曾经改到一个作业，学生跟我讲通常。你通常，哇，好恐怖！通常的时候还会吃什么 ？Have lunch， 找到了没 ？Have 在这里是什么呢？当吃 ，Have 可以当有，也可以当什么？吃。Lunch 是什么呢？午餐。你通常吃午餐，哎，好恐怖，在学校。At school。你通常在学校的哪边吃午餐？应该说你在学校吃午餐哪边通常？要怎么翻译会比较好？老师好脏好色。好，所以我们翻译要翻译顺畅一点。你通常在学校的哪里吃午餐？所以后面是问句，主词在这里。我们会先不要看，先看前面。我跟着先看后面，这是主词，有没有？通常吃午餐，有没有看到？所以动词在哪边？这边。这个是什么词？地方副词，在学校。
好来，有办法记得请举手。所以我们在背东西的时候，要不要分区？要。当你把它分区之后呢，困难的就会变成怎么样呢？简单的。那如果你不分区的话呢，那很抱歉，简单的也会变成什么呢？困难的。所以第一句就是先这样分区。好，那第二句，好，他问你说在哪边？他说了，他去找咖啡铁力了。cafe， 他去找谁？好，我们看 CAFE 本来是咖啡，对不对 ？Harrier， 那一定是跟吃的有关，在这里翻译成自助餐。自助餐的老板娘叫做咖啡铁力啊，她经营的在哪边经营呢？在哪里呢？那一间自助餐，哪一间自助餐呢？哪一间自助餐呢？学生自助餐。好，来，抱歉，这里是学生的。请问一下，这里的是用单数的用法还是复数？复数。因为复数的话本来是 students， 对不对？那当复数的用法要变成的时候，直接打一撇。如果是单数呢，那就会变成怎么样呢 ？students。student， 这样就变成单数的用法，学生的。那学生复数是怎么拼的 ？students， 学生这样是复数哦，知道吗？学生的自助餐。好，餐点，他卖的餐点，自助餐的餐点。这个圈起来，这是代表自助餐的餐点 ，layer 那边的餐点。好，那换句话说，哪边应该一组？这样应该一组。有没有看到？那边的餐点呢，是怎么样的呢 ？cheap， 很便宜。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接下来 but not， 我们有说过 and 用在什么句？肯定句。and 用在肯定句。那万一你要当并且用在否定句的时候，就要用什么 but。好，这是一个小小的文法概念，你知道的请举手。这个文法概念你本来就知道的，第一次听到的请举手。记不起来，知道吗 ？and 用在什么句？肯定句。but 用在什么句？否定句。But not too bad， 并且不坏。Not too bad 是什么意思？不坏，不坏的意思是什么意思？还不错。好，来，我们按暂停。这两个句子掉下来，因为你刚碰到瓶子的时候，瓶子会稍微胀大，所以它会先掉下来。可是那个热，瓶子胀到一定的程度，它不胀，因为温度已经又传进去了。传进去之后，换成谁在膨胀？水。水一膨胀，整锅的水一膨胀会怎么样？我目前的水位已经到这里了，有没有看到？后来我们的水位又会怎么样？往上升，所以叫做先降后升。好，来，听得懂的星期一，因为瓶子先膨胀。好，所以受热的时候叫做先降后升。请坐下。好，万一你拿一个冰的毛巾敷在外面，瓶子先遇冷，所以瓶子先冷什么？缩。既然冷缩的话，水红色的水会先怎么样？先会往上升。可是这个冷呢，传到杯子里，跟着传到瓶子里面之后，锥形瓶里面之后，整个水的体积也开始收缩。接下来整个水会如何呢？下降。所以先升后降。
听好，很多孩子喜欢用背的，那这个的部分，我建议你在旁边打个括弧。喜欢背，死的难看，知道吗？你的脑袋有资源，老师刚刚讲的这一套推理系统的人，请起立。这样知道吗？请你用推理系统，需要背吗？不需要背。这样知道吗？来，起立的人在脑海里再模拟一下 ，OK 的就请坐下。好，来，待会我们要解题，来按暂停，谢谢你，谢谢。摄氏温度等于华氏温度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摄氏温度是多少度？那我们脑海里面是这样想：摄氏温度0度到多少度？100度。华氏温度0度的时候，相对应来讲叫做32。然后呢，100度的时候相对应来讲叫做212。好了，那我们先假设它在一定的度数的时候，大家的温度计高度应该是一样，没错吧？那摄氏我们就用 C 来表示。好了，那华氏就用多少来表示 ？F。因为这样我们知道算出来就是公式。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那我们来看看摄氏等于华氏的时候，那应该是多少度？那我们来看看，来，听好哦，在这个时候 ，C 他说摄氏等于华氏，有没有看到？意思代表谁等于谁 ？C 等于 F， 看得懂的请举手。好了，那既然是这样的话，你们的习惯是喜欢设未知数，也就它叫做什么 ？X， 它也叫做什么 ？X。好，目前看得懂的请举手。好，那我们就用 X 来做。左边的这个全部叫做多少？100。这里占了多少 ？X。看得懂的请再举一下手。会等于右边的这个全部叫做多少？180。好，那这一段是多少呢 ？X 减32。好，到目前看得懂的请举手。接下来怎么办？你会说交叉相乘，不要那么爱交叉相乘，先杀掉一个蛋再说。看得懂的请起立。接下来交叉相乘，来，请坐下。18x 等于10x 减掉320，哇！8x 等于减320，x 等于-40。接下来你开始怀疑这个答案到底对还是错？来猜猜看，对还是错？认为一定对的请起。没关系，你的脑海里面，你看我的算式，你和你的推断，你认为一定对的，请起立。人要有一个脑袋的判断，你认为一定对的，请起立。没有慧根，也要慧根，这是老师给你的提示。因为怕抄一，会抄哥哥都站起来。啊，因为糟糕，人家是叫你抄哥哥，问你在大一就变成什么抄叔叔。不是曹哥哥、曹大哥、曹叔叔、曹贝贝、曹公公，你看老年人很悲惨的。当然啦，每一个男生的老年都很悲惨，都变成什么公公。尤其到了耶稣诞生那一天，最悲惨，就变成圣诞老公公，什么都没有了，只剩下什么？发礼物给小朋友，叫做圣诞老公公，请坐下。老师你好变态哦，来看一下，一定等于-40，为什么呢？听好，这个温度计这里叫做0，很抱歉，你都知道会有零下多少度的请举手。如果说在零下-40的时候，是不是就变成这一段了？这样听得懂吗？它还是距离啊，所以可不可能会出现负数？可能，这样知道意思了吗？所以这一题是很著名的一个题目。好，来，这个算是有看懂的，请举手。好，请问一下，老师是用公式法来做，还是用比例法来做？用比例，这样知道，因为公式我也背不起来呀。
好，来按暂停。左边这个叫做正常的温度计，右边这个叫做非正常的温度计。左边这个温度计0度的时候，这个非正常的温度计它显示多少度？-2度。左边这个正常的温度计100度的时候，右边这个非正常的温度计显示多少度呢？103度。好，那问题来了。如果说当右边这个温度计19度的时候，左边应该多少度？很明显的，它们的高度会怎么样？一样。所以假设这里叫做 x。好，那我们看一下，左边这个全部叫做100，我的高度是多少 ？x。这个比值应该右边的话，长度是多少？105。高度是多少？19减掉-2，看得懂的请举手。你能不能说老师，我干脆在这里加绝对值可不可以？可以。听得懂吗？因为我们是用长度来做比例嘛，这样知道了吗？好，来，所以不要那么爱算，要怎么办？不要那么爱算，再整理一次再算。为什么老师说再整理一次呢？因为老师有发现上面应该21，可以被3干掉，下面105也可以被3干掉，所以老师有没有那么快交叉相乘？没有，大部分的学生一定会选择到这一步赶快怎么样交叉相乘。好，到这一步你想笑的请举手，1/5。所以全校第1名的做法就是这个样子。然后呢，看谁又不高兴，100跟5 ，x 等于多少呢？20。好，来，从这一步到这一步，有办法跟上的人请起立。我有没有省略很多步骤？有没有？所以这个就是全校前几名的人，他们的算式是这个样子。好，来，请按暂停。